儿子3岁生日宴上，失踪3年的妹妹挽着我丈夫走进大厅。她把一份试管治疗记录放在众人面前，说她才是孩子真正的母亲，而我只是替她怀孕的工具。婆婆当场叫人收拾我的行李，让我把主卧、丈夫和孩子一起还给妹妹。宴会厅里原本还在播放生日歌，彩色气球悬在天花板下，长桌中央摆着一只2层高的蓝色蛋糕，蛋糕顶端立着一个戴王冠的小男孩，脚边用奶油写着星河3岁快乐。沈清河站在蛋糕旁边，手里还拿着刚替儿子擦过嘴的蓝色手帕。他看着门口那对并肩走进来的男女，半天没有动。沈若薇穿着一条银白色长裙，头发披在肩后，脸上带着恰到好处的笑。她的手腕在霍廷洲臂弯里，姿态自然地像过去3年一直站在那个位置的人是他。霍廷洲没有推开他，也没有解释。秦玉兰从主桌上站起来，眼里先是一阵惊讶，很快又变成掩饰不住的激动。若薇，你终于回来了。这句话一出口，两边亲戚都愣住了。沈家母亲林秀琴反应最快，红着眼迎上去，一把握住小女儿的手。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这几年在国外吃苦了吧？她没有看大女儿一眼，仿佛沈若薇今天不是来砸碎姐姐的生活，只是一个远行多年终于归家的孩子。霍星河坐在儿童椅里，嘴角还沾着奶油。他不认识沈若薇，只觉得她身上的香味太浓，下意识往沈清河身边缩了缩。沈若薇却像早就准备好了一样，弯腰朝他伸出双手。星河，来，让妈妈抱抱。孩子怔了一下，谁妈妈？宴会厅里响起几声尴尬的咳嗽。沈若薇的笑僵了一瞬，很快又柔和下来。我是你的妈妈。霍星河扭头看向沈清河。3岁的孩子还不懂什么叫真正，也不明白为什么一个陌生人进门以后就能把熟悉的称呼拿走。他只知道每天夜里给他讲小熊故事的人是沈清河，生病时抱着他在走廊来回走的人是沈清河，把鸡蛋羹里的葱花一粒粒挑出去的人也是沈清河。孩子从椅子上滑下来，抱住沈清河的腿。她不是妈妈。沈若薇脸上的笑终于有些挂不住。秦玉兰皱起眉头，小孩子不懂事，教一教就好了。沈清河低头摸了摸儿子的头，没有急着开口。他在等霍廷洲说话，只要他说一句别胡闹，或者说一句先把事情说清楚，他都能继续站在这里。可霍廷洲只是解开西装扣子，在主桌边坐下。事情已经到了这一步，就一次说清楚吧。沈清河握着手帕的手慢慢收紧。你早就知道他今天会来。霍廷洲没有正面回答。若薇手里有当年的治疗记录。沈若薇顺势从手包中取出一叠纸，她动作很慢，故意让周围的人都看清封面上医院的名称。姐姐，对不起。她说的温柔，眼圈也恰到好处的红了。3年前本来应该嫁给廷州的人是我，是我太年轻，害怕豪门婚姻，也害怕影响自己的事业，所以才让你替我完成婚约。沈清河看着他，替你完成婚约？我知道这对你不公平。沈若薇低下头，可星河是我和廷州的孩子。当年试管治疗使用的是我的卵子，你只是替我怀孕。我一直不敢回来，是因为不知道该怎么面对你。一瞬间，满厅都是压低的议论声。难怪姐妹俩长得像，原来是替妹妹生的。这事也太乱了，那孩子该认谁？林秀琴立刻站到小女儿身边。清河，妈知道你委屈，可当年你也是答应了的。现在若薇回来了，你不能占着她的位置不放。沈清河缓缓转头。我答应过什么？林秀琴被问了一顿。
你答应替沈家嫁进霍家。我问的是，我什么时候答应替他生孩子？林秀琴嘴唇动了动，声音低下来。都是一家人，何必把话说得那么难听？又是这句话。这些年，只要沈家需要他让步，母亲总会说都是一家人。沈若薇不愿联姻，她替妹妹嫁。沈家工厂缺少订单，她向霍家低头。秦玉兰要求她辞掉工作照顾孩子，母亲劝她豪门媳妇不该抛头露面。3年里，沈清河每退一步，母亲都会说以后会补偿他，可他从来没有等到补偿，只等到妹妹回来，连他用命生下的孩子都要拿走。秦玉兰拿起那份治疗记录翻了几页，目光落在沈清河脸上。资料上写得很清楚，卵子提供者是沈若薇。既然亲生母亲已经回来，孩子自然该由她抚养。自然。沈清河终于开口。星河出生以后，他在哪里？秦玉兰脸色微沉。年轻人有年轻人的难处。孩子3个月肺炎，他在哪里？过去的事没必要一直翻。1岁半第1次严重过敏，他在哪里？沈若薇轻声说：“姐姐，我在国外也很担心他。”沈清河看着他：“你连他对什么过敏都不知道。”沈若薇脸上的委屈更深了。你不让我回来，我怎么会知道？我什么时候不让你回来？够了！霍廷洲打断2人。他看向沈清河，语气依旧平静，甚至称得上克制。今天是星河的生日，不要在孩子面前争吵。资料需要重新确认，在查清楚之前，你先保持冷静。你让我怎么保持冷静？至少不要刺激我妈，也不要吓到孩子。沈清河忽然觉得可笑。3年来，秦玉兰不许星河在人前叫她妈妈，说孩子是霍家的继承人，不能被一个女人宠坏。孩子半夜哭着找她时，婆婆却会让保姆来敲侧卧的门。白天她不是母亲，只有孩子生病、哭闹、吃不下饭时，她才被允许承担一个母亲该做的事。霍廷洲全部看在眼里，他从不阻止。每次他问，他都说：“我不想介入你们女人之间的矛盾。”现在妹妹回来抢走他的身份，他仍然让他保持冷静，不是因为他看不清真相，而是他已经习惯了让最能忍的人承受结果。秦玉兰叫来2个佣人，去把他的东西从主卧收出来，送到西边侧楼。沈清河转头看他：“为什么？若薇已经回来了，主卧自然应该留给他和廷洲。他们还没有结婚。她是星河的亲生母亲，迟早是霍家的人。”秦玉兰的声音不高，却带着多年发号施令的习惯。至于你，霍家不会亏待，只要你安分，我们可以给你一笔钱，也允许你偶尔来看孩子。沈清河还没说话，怀里的霍星河突然哭了。秦玉兰朝保姆使了个眼色，把小少爷抱过来，别让他继续影响孩子。保姆刚伸出手，霍星河便死死抓住沈清河的裙子。不要，我要妈妈。沈若薇走过来，强撑着笑。星河，我才是妈妈，你以后会习惯的。他弯腰想抱孩子，一股浓重的花果香随之压下来。霍星河猛地偏过头，打了一个喷嚏，紧接着是第2个、第3个。他的脸很快泛红，呼吸也变得急促。沈若薇还没有意识到问题，仍伸手拉他。孩子忽然干呕一声，把刚吃下去的奶油全吐在她银白色的裙子上。周围响起一片惊呼。沈若薇尖叫着后退。我的裙子！沈清河已经蹲了下来，他迅速解开孩子领口，摸了摸他的额头和颈侧，又让佣人打开窗户，把大厅里的香薰全部拿走。秦玉兰皱眉，今天这么多客人，拿走香薰像什么样子？她对浓香过敏。
沈清河抱起孩子，声音第一次冷了下来。这瓶香水也拿走。沈若薇脸色发白，这是限量香水，怎么可能让人过敏？沈清河没有理他，他从随身小包里拿出儿童抗过敏药，又让人送来温水，整个过程干净利落，没有一丝慌乱。霍廷洲站在旁边，直到这时才想起问：严重吗？沈清河抬头看了他一眼，他从1岁半开始对浓香过敏，床头抽屉里一直放着备用药。霍廷洲沉默了，他不知道，秦玉兰也不知道，刚刚自称真正生母的沈若薇更不知道。几分钟后，孩子的呼吸渐渐平稳，脸上的红也开始消退。他趴在沈清河肩上，小手还攥着那块蓝色手帕。满桌亲戚看向沈若薇的眼神变了。沈若薇低头看着被弄脏的裙摆，眼圈发红。姐姐，你是不是故意让他排斥我？沈清河轻轻拍着孩子的背。一个母亲如果要靠别人提醒才知道孩子不能闻什么味道，那就先别急着让孩子叫妈妈。沈若薇的脸瞬间涨红。林秀琴立即上前护住小女儿。清河，若薇刚回来，不知道很正常。你照顾了3年，当然比她熟悉。可血缘是改不了的。秦玉兰也冷着脸说，照顾孩子的人可以换，血缘母亲只有一个。沈清河看向霍廷洲，你也是这么想的？宴会厅又一次安静下来。霍廷洲避开他的目光，等报告确认以后再说。这句话落下时，沈清河心里最后一点东西也跟着落了下去。他没有哭，也没有再追问，他只是把孩子交给熟悉的保姆，叮嘱了今晚不能吃的东西，又把蓝色手帕塞回孩子手中。霍星河不肯松手。妈妈，你去哪里？沈清河蹲下来替他擦干净嘴角。妈妈回房间拿一样东西。秦玉兰立刻纠正，不要乱叫。孩子被吓得缩了一下。沈清河没有争辩，他转身离开灯火通明的宴会厅，穿过长长的走廊，回到住了3年的西侧卧室。房间不大，窗台上放着一盆迷迭香。这3年，主卧属于丈夫，孩子属于霍家，只有这间侧卧真正属于他。沈清河关上门，从衣柜最下面拖出一只旧行李箱，箱底压着孕期手账、孩子出生时戴过的腕带，以及一只银灰色文件袋。他把文件袋拿出来，轻轻掸去表面的灰，封面上的字依旧清楚：霍星河脐带血储存及亲缘配型原始报告。3年前，退休护士许春华把这份资料塞给他时，只说过一句话：清河，这个东西一定要自己收好，以后有人想换掉你的名字，他能替你说话。